收到粉丝加的机器，开件惊喜。啥牌子的？这好像是一个小姐姐带的，一块女士的。这字就看着像小姐姐的。这个打火机就是打不着火，具体您看一下哪的问题，帮我修一下，麻烦您费心。然后打火机放在手表棉包里，等油坏的时候也能用这种方式邮寄。改行修手表了，感觉我的手我去黑黢黢的。哎，各位大哥记不过来的可以学一下，可以看一看学一学，轻巧的。哎呦，这包浆的可以啊，这盘子可以，出彩呢。这包浆可以。1932至1990年的。很明显是一个小姐姐的。对，我感觉好像应该洗个手的，之前应该洗个手的。火花很小啊，可能之前火石用的不对。先给它调一下铰链，清理一下。下一次得放一个盆儿，放一个金盆儿。哎，碰见这种机器了之后，就先洗个手，再拆包。这给小姐姐的这包裹里面全都脏的，太不好意思了。铰链松动，先拆出来看一下。铰链只有轻微的磨损。哎，欢迎各位大哥进入直播间，没点关注的话，小智走一走，关注。各位大哥的关注和点赞就是对小智最好的支持和鼓励。哎，各位大哥可以多关注一下，多学一学。学会如何鉴别真假啊。要给它换新的，多学一学，可以学会如何辨别真假啊，如何自己做保养。像碰到一些小问题的话，自己可以在家解决。等一会儿，这铰链针长度够不够啊？稍微冒出了一点点，可能会有一点刺手。不像刀老头子，刀老头子反正手粗手糙，无所谓，手感差一点无所谓。这机器不讲呀。OK， 没有晃动。咱们首先检查一下火石啊，看一下火石对不对。感谢波上行大哥的粉丝灯牌。对，这机器咱们的觉悟必须得一点一点提高。这火石不对啊，大哥啊，小姐姐，这火石不对啊，用的佐罗的火石吧？这是火石用的不对，这棉芯也不对，不要用佐罗的啊，尽量用正品 CF 的耗材啊。感谢风景哥的粉丝灯牌。哎，各位大哥没点关注，帮我点一下关注，不然的话，下次想看小智修火机就找不着房间呐，找不到直播间呐。咱们换一颗正品的火石试一下，看这个轮子是否还是好的。那是好的话，咱们就可以不换。对，这个必须的。等一会儿小智教大家如何去正确的加油。还
行啊，这轮子还行，可以用，没必要换轮子。这是伙食的问题，说白了就是换个伙食就可以解决。棉芯算了，棉芯给小姐姐换了吧，棉芯不对。对，切角的本身着火率会低一点，所以说，那就更不能用一些劣质的耗材。长春两个套装，一个是单机，一个是那个。套装就是多了耗材嘛？啊？套装就是多了耗材。像这种棉花一定要弹到白大软，弹好一点。再一个棉花，千万不要把它拉成碎块，稍微弹蓬松就可以。放这块。不，咱们都是一视同仁的，耗材不能赠送啊，都是一视同仁。不能因为说是小姐姐，所以说咱们就给她赠耗材，那是不可能的。火花可以。哎，直播间的各位大哥，很多大哥可能不会去加油，咱们教大家如何去正确的加油啊。很多大哥他可能是从这个地方加油的，这个地方的话主要是放备用伙食的，放一颗备用伙食啊。加油的话，咱们一定要把棉垫掀起来，然后去加油，直接加到棉花上面。加油的话，咱们看着这个棉花已经湿透，感觉是这个油已经浸不会浸下去了，你知道是不是？就加好了，加多了加多了，看加多了，我去，加太多了，不小心。不要太紧张了，没事。这加多了打不燃，这就是一个错误的加油方式啊，就是油不要加太多，然后你看打火轮打湿了之后就不好着火了。这样的话，油加多了之后，打火轮打湿了之后，它就打不出火，就不容易打出火花。这就是一个错误的示范。